大家好，我是谢。那这节课呢，给大家简单讲解一下我们全网采集获客引流系统的一个介绍。首先呢，我们目前这个软件呢支持多个平台的数据采集，精准用户数据采集和全自动的一个营销。目前支持的平台有抖音、知乎、B 站、西瓜和快手。那后续呢，我们也会更新更多的一个平台。那采集的方式呢，我们可以去采集平台关键词、综合搜索和同行评论区的精准用户，精准用户，然后进行全自动的一个推送。推送的方式有很多，比如说关注、私信都可以。那第二个呢，我们软件呢目前支持呢多平台的账号管理。目前支持9个平台的一个账号管理，是抖音、知乎、B 站、西瓜、快手、头条、微博、贴吧、豆瓣9个主流平台的一个 PR 账号管理。那 PR 账号管理的一个逻辑呢就非常简单就是说我们比如说比如说我是做有的小伙伴是做那个头条音乐号的，他的头条号有10个，那10个头条号我们该怎么处理呢？第一种方式就是说用10个手机。或者电脑上呢多开10个浏览器，这种方式各个平台都一样，用抖音知乎B 站都一样。我们平常操作账号就这2个方式，要么就是买一堆手机，要么就是多开浏览器，然后浏览器各位也是独立 IP。那么这软件呢就是可以实现就一键批量的去管理多个账号、多个平台的账号比如说知乎的，拿知乎做比例。那我们知乎呢现在我这里登录6个账号我可以直接去批量打开6个账号。那一个账号呢，一个浏览器一个界面，一个账号一个浏览器界面，然后我们可以全自动去操作。那我们所有的账号呢，它的一个客户隐私部分它是独立的。它一个账号就是一个文件夹。我们第一个账号是13801889711的，我们第二个是182。那每个账号呢，它都是独立的一个文件夹，它不会有冲突。这样就会在我们引流或者做一些项目的时候就会非常安全。这就是批量账号管理的一个功能。那比如说像我们去登录一个头条号我们可以进行单账号的添加和批量账号的一个导入比如说我们批量账号导入之后呢，然后我们去登录这个头条号，登录的时候呢，它会自动跳到头条的一个首页然后你需要去输入你的账号密码或者用手机验证码去登录。登录完之后，一次登录呢，就是永久不会退出，因为它是会保存你的客户隐私。那原理就非常简单，比如说我们需要一个360浏览器去登录一个头条号，那我们怎么确保这个头条号在往后的一段时间内不会退出呢？我们就是不去侵入它的一个客户隐私。如果我们把它的一个客户隐私给侵入之后，那它就会退出，你就要重新登录，就这么一个逻辑。所以我们软件呢可以实现9个平台目前是9个平台的一个多账号批量管理说句实在话，就是这么一个多账号批量管理在外面的一个售价，就基本上1年都是2000块钱的一个价格。这是我们的目前的2大功能。那很多小伙伴呢还是不懂我们这个采集获客引流系统的一个逻辑是什么，所以说呢我简单的给大家分析一下其实我们获取流量的方式呢有很多在我认为呢，第一种就是说我们在互联网上去做流量线上做流量无非就是说第一点是最稳的，然后也是最有叠加效果的，就是说去输出内容输出内容从而去获取流量，获取搜索流量或者推送流量。那搜索流量最简单的就是说像比如说我发了一篇文章然后被百度收录了，对吧？被百度给收录了，然后在百度首页，那用户通过搜索某个关键词，然后找到我们的文章，然后再来找到我们的一个联系方式从而来了解我们的产品，购买我们的产品，这一个搜索流量。第二个是推送流量，推送流量最常见的就是抖音这一块的直接跳动这一块的一个推送。比如说我发一个视频，然后它通过用户的一个标签精准的去推送给有在观看经常观看这类视频的用户，然后进行一个2次叠加、3次叠加的一个流量池的一个推送。这是第一种。第二种呢就是说付费流量。付费流量就是说我们要去砸钱那比如说就去做竞价百度的竞价，然后抖音的一个付费广告等等这种是就是以钱换流量。第三种呢就是说我们去主动出击寻找精准客户
那这个逻辑呢就非常简单，就是打个比喻，就像我们，比如说我们是开了一家装修公司的，开了一家装修公司，然后我们要去找这个客户，那我们的金融客户呢，绝对是他买过房的，或者他买了新房的，我们要去获取这些用户的一个数据大数据。那获取这些用户的数据的方式呢，肯定比如说在房产商或者售楼处的业务员手里去获取，获取完之后呢，我们进行主动的一个最传统、最常见的就是电话营销，我们主动的进行电话营销，上门拜访，然后去搞定，去获取订单，这个是主动出击的方式。那么软件呢，采取的也是这么一个逻辑我们软件可以实现的，就是比如说我是做抖音的，做抖音我是卖装修的。我是做装修的，然后呢，我装修的一个地方呢是在南京，我的公司在南京，那我需要南京本地的一个装修客户，那么可以使用软件呢去采集南京本地的一个有买方意向，或者是你同行的一个下面的一个用户，比如说你的竞争对手他的抖音做的特别好，那他旗下的肯定都是你的主客户，我们可以去把这些客户给获取下来，然后去进行全自动的一个私信然后视频的一个推送等等都可以。那么打个比喻我们通过抖音来做一个案例通过抖音做一个案例，第一个是抖音评论区的一个采集评论区的一个采集，评论区的采集呢，就是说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一个行业比如说我是做留学的，然后呢，我们可以通过留学的去这个关键词，可以去采集一个精准的抖音搜索用户排名、用户排行榜的前几位的一个数据。软件可以全自动去采集。这软件呢可以将这个留学的一个用户采集下来，采集下来之后呢，然后根据关键词的一个监控，关键词监控就是我们去设置关键词，比如设置联系、报名、老师微信学习然后留学，然后进行的全自动的一个关键词监控。那么进行关键词监控之后呢，那我们就可以去获取是大 V 下面评论区有意向的一个用户。这一种方式第二种方式呢，就是我们去进行直接的一个用户粉丝采集。用户粉丝采集呢，就是说我们把这个同行下面的一个评论区用户的粉丝全部给采集下来，那就会进行全自动采集，那么可以去识别男女。那这种采集下来的用户呢，无非就是我们肯定是我们最精准的最精准的一个用户。所以说我们软件的原理就是主动是出击，然后去寻找精准客户。那精准客户获取的方式呢，可以去采集评论区关键词命中的用户和评论区所有用户。很多小伙伴问我为什么没有粉丝列表其实全网各个平台的一个粉丝数据呢都是比较虚的可以说你1万个粉丝有5000个都是假数据，没有什么必要。比如说你特别像微博你100万的粉丝有90万都是假的包括抖音也一样，这种假数据特别多。所以说我们评论区的一个用户绝对是活跃度最高也是最精准的。这是关于我们软件的一个基本的一个介绍。那还有更多的功能，就是说像软件的一个 P 站点赞、关注还有刷播放量知乎的、抖音的、B 站的都有。那这个呢，我们就可以实现比如说我有20个抖音号那我可以利用我自己20个抖音号呢，对我们自己的一个抖音作品呢进行点赞，进行刷播放量。像知乎的话，我们可以直接用20个知乎号对自己的问答文章进行点赞，进行刷播放量，从而实现了一个排名提升的一个效果。